我是轩哥，我是轩嫂。祝你们新婚愉快，早生贵子，有一个幸福的家庭。안녕하세요나승현이야와우리가연습생으로시작을한게10년전인데형이결혼을한다니믿기지가안네어사실걱정은안돼형이워낙착하고천사같은사람이라결혼생활잘할수있을거라고믿고앞으로형수님과함께행복하고건강하게결혼생활이어나갔으면좋겠어결혼진심으로너무너무축하하고우리만나서밥먹자축하해안녕轩哥结婚成功了吗应该成功了吧恭喜恭喜我特别期待参加轩哥的结婚呢我们终于有嫂子了。那就是只有一个事情你们一定一定要幸福啊。轩哥加油。好听轩哥说他要求婚了轩哥非常的会照顾人希望求婚能够成功也祝福轩哥和瑶瑶姐幸福开心。